5万块的修理费被保险公司拒赔了。这是一个00后的一个卡友啊，他被我们高安的二手黑心商家给坑了。这个商家呢，不知道出于什么目的，还是想拿高额的回扣，还是怎么回事啊？给卡友上了一个统筹的保险，统筹呢以没有变更保险为由啊，就拒赔了我们卡友。大家艾特一下高安的所有二手车商啊，大家把这个黑心车商给揪出来，不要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啊！高安那么多卖车的，你一个黑心商家，影响了一个整个高安市场，你想想，多丢高安市场的脸！高安的那些二手车协会的，我希望大家一起站出来，把这个黑心商家找出来，让他为我们卡友的这个事情给承担了责任，把这个事情给买单了。我们7月21号在高安买了一辆906的货车，Go H6 350马力的18年的。7月31号在陕西汉中临强县发生了交通事故，单方面责任。事故发生之后才发现这个保险是统筹保险，保险没有变更，保险公司拒绝赔偿。在没有发生交通事故之后，我是不知道这个保险是统筹保险，商家他也没有说。后期修车费用达到5万左右，打电话给商家，商家也是拒绝赔偿。